兄弟们，巅峰时期的卡特备战究竟有多震撼？赶快开灯！我的天，真的是又宽又厚，看起来都下垂了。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大冰箱卡特这巨背啊，究竟是怎样炼成的？哟，富二代的生活啊，就是不一样。卡特开着我的梦中情车宝马 X5 来到健美圣地 Ghost Gym。刚进健身房就看到墙上贴着海报，好像很眼熟。左边的就是卡特自己，右边这个小光头看起来没有什么训练痕迹，应该是个健身新手。你看卡特这愁眉苦脸的样子，应该是又瘦了。练前称了下体重，仅仅只有281磅，也就是127公斤。你看给孩子气的。提前给大家剧透一下，看完这场训练，你肯定会心疼卡特的背。第一个动作高位下拉，不过是反握，更多的刺激背阔肌。目前看来一切正常，动作幅度很大，很有节奏感。今天卡特的训练没有老婆辅助，等到快力竭的时候，只能靠一个字：甩。看这些大佬的大重量训练视频啊，是真的很有激情。自己练前可以当精神弹崩，但是缺点也太明显了，自己的背还没去练呢，看两组力竭了。卡特的训练习惯也非常好，边练边拉伸，这种习惯我只在卡特和臂王小李身上见过。转眼重量就快插满了。这是04年的奥赛前，卡特已经成为罗尼最大的对手，但始终就是差一步。训练甩的每一下都是对冠军的渴望。这个动作他一共干了6组，每组8到12次。你没有听错，就是6组。但对于卡特的训练容量来说，这才是开胃小菜。下一个动作，俯身的杠铃划船，重量先从60公斤开始，依然是要采用反握。看来今天的训练更多侧重背阔肌。卡特的训练自己在上片子，估计此时心里想着，我要是有个南极仙翁就好了。下面重量来到了100公斤，甩得非常有节奏，要是没有这身肌肉啊，估计早就被健身房教练敞开了。下面加到了这个动作的极限重量140公斤。卡特的体脂已经减到极限了，因为临近奥赛了，身体还是比较虚弱的，但是训练依然是激情满满。这个动作一共做了4组，每组8到10次。第3个动作是常规的坐姿绳索划船，还是背阔肌，重量又快插满了。这些老派的训练视频简直就是经典中的经典，就能感觉到运动员非常的纯粹。哟，秀手臂呢，体脂能看到减得非常低，完全拉丝，而且整条手臂很完整，几乎没有什么缺点。也许这唯一的缺点就是没有长到我身上。哦，不对，是你身上。这个动作他以几乎插满的重量，一共完成了4组，每组8到10次。第4个动作，俯身单臂的哑铃划船，练背的王牌动作之一，重量大概是70公斤左右。别说当他辅助了，瘦点的兄弟当这个哑铃都不够。什么叫汗如雨下？就卡特这几组划完，估计健身房都被淹了。这个动作还是4组，每组每边完成10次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很少出汗，从生下来到现在就没有完整的一滴汗掉到地上。第5个动作，中等握距的高位下拉，更多刺激到中背部，重量依然是快插满。我是真的不得不佩服卡特这耐力啊！这个动作一共做2组，每组12次。练完这个动作之后，才意识到今天没有秀肌肉，赶紧组间先来上一组。你看看这充血后的背有多夸张，跟个大龟壳似的，简直无敌。本来肩膀就宽，而且胸腔够大，再加上这大粗腰，整个人看起来就很厚重，被称为大冰箱也不是没有道理的。健身房的灯光打的也是恰到好处。第6个动作，窄距的高位下拉，练下背，片子依然插得很靠下，都第6个动作了，还能活力满满。组间再来个背斩双关儿，看看怎么个事儿。厚是真的厚啊，这个时期的下背还没有消失。这精神小伙简直就是个隐背症，一般遇到比自己大的自动治愈，建议你在评论区把他艾特出来。
这个动作他同样完成2组，每组10次。是不是以为训练已经结束了？但这依然是组间的秀肌肉环节。卡特给人的感觉就很霸道，在赛场上管你什么美感不美感的，我就是比你大2圈，你气不气？第7个动作暴拉120公斤，秀肌肉还没把他秀力竭，还能整这么重。本来想看完他这个视频去练背的，但是看到这儿我的背已经力竭了，都不用去练了。这个动作他依然做了4组，每组10次，这样的训练强度，就连你来了都不一定能拿下。到这儿是不是以为练完了？错了。第8个动作直臂下压，还是背阔肌。我之前就说过，卡特的腿长到他身上是真倒霉。但是解说了卡特这么多的视频，我后来得出一个结论：长到他身上的每一块肌肉，真的是倒了8辈子霉。一头肌我不太清楚啊。这个动作又以几乎插满的重量干了4组，他那可怜的背是终于能休息了，我这可怜的眼睛也力竭了。健美大咖秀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拜拜。把造型摆完美是对健美运动员非常重要的事情。大表哥凯文·莱弗隆正在帮这个小帅哥指导造型。Right, and don't go like this, okay? Go like this, yeah. 今天我们来看一下大表哥凯文·莱弗隆2000年的练腿日啊。进入大表哥的家里，标准的美式装修，还有一只修狗在这哇哇叫。跟隔壁罗尼是一样的，健身餐几乎都是爸爸妈妈帮忙安排，偶尔自己做一下。2块煎熟的牛肉饼，看起来没啥油脂。这一大盘是烤鱼肉，旁边还有豆角以及糙米饭。大表哥这健身餐啊，是真的很丰盛，一日3餐，爸妈都用盘子给装好，碳水、蛋白质、膳食纤维全都有。感觉大表哥这健美生涯是真的很舒服。据说他只在赛季时候才训练，非赛季的时候一点都不练，就是搞搞音乐，做做自己的爱好，然后到赛季的时候直接把肌肉长到第一梯队的实力。基因这方面你是不服都不行，你看他爸就知道了，这么大岁数了，看起来还很壮。不知道是几天的健身餐，一次性全部准备好。转眼大表哥正在给手腕上超级组，就看这节奏啊，撒个调料，小臂力竭了。然后再把牛肉捣碎和米饭拌在一起，再做餐前祷告。把健身餐做的看起来这么美味，真的是想馋死谁吗？别说把罗尼馋哭了，我看着都饿了。早餐吃完，来到健身房，准备开始训练了。第一个动作，坐姿腿屈伸，小重量多次数，用来预先疲劳骨丝。左腿来几次，右腿来几次，双腿再来几次，就这一组下来，血液快速涌入骨丝。好家伙，热个身给他陶醉了。第2个动作，哈克深蹲，小重量就不看了，容易睡着。把护膝绑上，我们来看最重的一组，每边7个20公斤的大片，加起来一共280公斤。直接蹲到底，动作质量非常高，而且看起来相对轻松，就这力量马上赶上屏幕前的你了。大表哥这做的才是真正的哈克深蹲，就这幅度还有谁？相比之下，我做的只能算是厘米蹲。你看这目标肌肉刺激的有多精准，一共完成了4组，每组6到10次。回头一看，3头充血了，并且完全拉丝。第2个动作，倒蹬也叫腿举，像这480公斤的小重量啊，就先不看了，我们直接跳过，来到最重的一组。器械上面的片子都插不下了，只能往上面放。大表哥的倒蹬重量取决于这个器械的极限，真的应该去地下铁健身房试一下罗尼同款的倒蹬1吨，但是就这也有个640公斤。看大表哥这样子，轻松的快要睡着了。这个动作一共做4组，每组12次。那个骗子先别谢啊，我2头还没练呢，一会儿准备把这个器械拿起来做做弯举，谢谢啊。看到没有，这就是素质。我练完2头之后，居然帮忙卸骗子。器械归位是健身房最难的动作，没有之一。但是我觉得对于大家来说，轻松如喝水。第3个动作，坐姿蹬腿，重量280公斤，双脚的位置比较靠下，锻炼骨丝更多，动作幅度依然顶满，训练质量确实没得说。这个动作同样4组，每组8次。骨丝练完，开始给龙门架拜年了。跪姿的绳索卷腹，锻炼腹肌，片子是插满的，腹肌是属于耐受肌群，要狠狠的鞭策。大表哥深知这一点，所以他将要完成80次，不是多少？我反手就是一个15倍加速，避免看他睡着。就这节奏，一会儿龙门架都被磨出火星了。
训练结束，给这个小帅哥指导一下正斩双肱二头肌，看起来训练痕迹还是很不错的，臂围应该有个37、8。练健美其实造型非常重要，典型的例子就是克里斯，19年之后背部造型加了个肩胛下压，直接厚了1倍，所以把造型摆好是真的很重要。最后大表哥还爬了个楼梯，居然还能做得动，一看今天练腿就划水了，再罚他做个10组杠铃深蹲就老实了。拜拜。